辽金两朝为巩固在中原的统治，积极笼络文人，仿照中原教育制度建构自身教育体系，在中央设立国子监，地方则设置州学、县学，并通过举行科举考试，推崇儒释道思想。这一举措对中国教育的发展起到了推进作用。与此同时，辽金两朝也重视民族教育，设立了特殊学校。金世宗大定13年1158年创立女真国子学，仅允许金人子弟中的优异者入学。地方上还设有女真学府以及经外医学。此外，在宫廷也设立了宫廷学校，专门培养宫女。元朝时期，蒙古统治者仿照宋制，在教育上展现进步与开放的特点，在中央设立了国子学、蒙古国子学和回回国子学3类学校，尊重各族群的语言习性，不强行干预。在地方上，各级行政区除了设立普通官学，还开设了培养专门人才的医学、蒙古学、阴阳学等。在农村首创社学，社学是一种启蒙性质的小学校。虽然元代于公元1313年恢复了科举制度，但考试内容仍以大学、中庸、论语、孟子为主，讲解以朱熹的四书集注为标准，以注解四书作为考试的核心内容。总的来说，元朝拥有一套完善的教育体系。明朝开国后，明太祖朱元璋极为重视教育，在刘基、宋濂等大臣的参与下，制定了一系列完善国家教育的方针政策。明朝的教育机构逐步扩大与完善，在中央设立了国子监、太学、宗学、武学、医学、阴阳学等学校。地方上，内地省份设立府学、州学和县学，边疆省份设立卫学，统称为儒学，并依地方行政等级不同有不同的称谓，如都司、儒司等。洪武8年在乡村设立社学，明孝宗弘治17年更规定乡村每35户就要设立社学一所。中央以礼部作为全国教育管理机构，地方则在诸路设置学政等官员掌管教育。明朝也对功勋旧臣的子孙给予特别优待，他们可以透过一定方式直接进入学校学习。生源一般分为举监、贡监、阴监、吏监4部分，前二者多为地方选拔的优秀学生，后二者多为官员子弟或对朝廷有物资贡献人的子孙。在国子监读书的称为监生，此外还有来自朝鲜和琉球的留学生也在国子监学习。然而，明朝的科举考试有一定弊端，由于科举考试实行多年，逐步完善的同时程序越来越复杂，考试内容也越来越狭窄。明朝科举考试提倡程朱理学，以四书五经为主，以四书大全、五经大全作为科举取士的唯一教材，也是全国教育体系的统一教材。在考试模式上，规定必须使用八股文写作，字数受限，内容不能自由发挥，严重影响了学生思想的多样性。明朝初期，书院教育模式被明令禁止，后又逐渐小范围恢复，但此时的书院已失去私学的本质，成为官学的另一种形式。张居正当政时，以书院学生聚众发泄对朝廷不满为由，大量毁坏书院。明朝末年，吴阳人顾宪成被罢官归乡，出于对朝廷政治的不满，他据图讲学，以东林书院为基地，不时议论朝政，与朝廷里的清流派相呼应，形成了历史上的东林党。书院教育也逐渐沦为朝野斗争的工具，失去了教育的主要功能。明朝中叶，王守仁对流行已久的程朱理学提出批评，他认为程朱理学所讲求的品德修养与现实严重脱节，主张将教育目的放在致良之上，即注重忠孝仁义信等自身实际的道德修养，培养辨别是非的能力，时刻对自身和外界进行错误辨别。同时，王守仁也主张对于儿童教育要顺应孩子乐西游而淡居留的天性。到了明朝末期，随着社会矛盾激化，边界战争和内部人民暴动频繁，以及在经济发达地区出现资本主义萌芽，黄宗羲、王夫之等人提出人性不分善恶，是与生俱来的观点。他们批评程朱理学主张的中庸之道，反对无视外界的修身养性，提倡教育要经世致用，学习各方面知识，反对八股文束缚人的思想，强调学习和实践相结合，学会应用所学知识，趋利避害，重视履事、习事、实例、习行、习作、实践在教学过程中的作用。清朝前期，国家教育体系沿用明制。顺治元年1644年，清世祖入主北京，恢复科举考试，并修复国子监，将其改称为国学，设置祭酒、司业及监丞、博士、助教、学政、学录、典籍、典士部等官职，还设立边道州县学和边疆学、伪满族和蒙古学。后来在国学内设立满洲司，
允许八旗子弟进入国学学习。清朝前期教育与明朝教育体制变化不大，除了进一步完善教育的基础建设，还增加了教师人数，提高了教师的授课水平，注重选拔有能力和学识的教师。清朝也接受外国留学生在国子监学习，例如俄罗斯和琉球两国在不同时期都派遣过留学生。在考试方面，清朝对科举制度做了更严格的规定，在严肃制度、慎重科名、防止弊案等方面做出了更细致的规定，并相应提高了科举考试人员的待遇。顺治丁酉科作弊案和康熙辛卯科场案成为清代前期最著名的考场舞弊事件。由于清朝政府注重汉族知识分子在科举考试中规定宗室不参加乡会试，旗人、蒙古人不得入围三甲。另外，在前期教育中，政府注重平衡各地的教育差距带来的考试不公平现象，依照各地教育的规模和入学人数分配考试录取名额。然而，清朝在教材上以四书为主，考试内容也是在四书中寻章摘句，让考生根据官方注解进行解析，使得学生为了考试而考试，学习面过于狭窄，甚至达到不知古不识人的程度。鸦片战争之后，洋务运动蓬勃发展，青年学生开始被派遣到外国留学，他们在带回先进技术的同时，也带回了许多先进的观念。在传统教育和外国教育的碰撞中，传统教育因在科技方面的欠缺而越来越受到留洋学生的轻视。张謇提出教育救国的理念，希望透过学习外国先进的文化挽救中国的衰亡，但他不主张完全照搬外国教育模式，提出严格教育论，凡教之道，以严为轨；凡学之道，以敬为轨。有害群者去之，无辜息焉。荣闳则主张中国教育应借鉴西方模式，取消科举考试，让学生学习各方面知识。国家经历洋务运动、庚子国变之后，传统教育受到各界的批评日益增加。光绪32年，朝廷废止了传统的科举考试，改设新学，先按传统考试发放录用人才。在设立小中大学堂之后，又根据成绩优劣授予功名士文凭。